Hello， 大家好，我是建哥。那今天也是非常荣幸能受到美的的邀请，来杭州参加这个美的系的这个冰洗系列的一个发布会啊，是关于冰箱和洗衣机这些家电的啊。这也是我们第一次做跟数码产品以外的相关家电产品的视频啊。我们来看看这次的发布会发布哪些新品吧。好，就感觉这些家电的品牌果然财大气粗啊！刚才还在那边走红地毯，哇，这逼格满满，逼格满满。那随着一段很有气势的视频呢，发布会就开始了。那首先上台的是美的集团的品牌传播总监啊，看起来非常的年轻啊，有些出乎我的意料。那后来就是整了段挺花哨的舞蹈啊，家电企业呢就是排场大。那 PC 领域呢，我还没见到哪个发布会去搞这么大的阵势的。然后就推出了美的的冰箱和洗烘套装。美的这次邀请了美的的微晶冰箱的产品体验官，那国内的知名演员袁泉出席。那有用户一起再次体验了微晶冰箱的保鲜黑科技。那美的集团的中央研究院的刘前进院长宣传是7天除1，不动一切，口感无数。那还有与中传重工718研究所的军用潜艇级的精微技术，反正看起来都很厉害的感觉。那洗衣机方面呢，主打是直驱技术。那在第二现场也邀请了一位达人，那在洗衣机非空桶的情况下呢，进行了平衡挑战，以展示美的的洗衣机非常稳。那接着是东芝的冰箱和洗衣机。那16年的时候呢，美的就收购了东芝的家电业务81.2%股权。那同时美的也将获得40年的东芝品牌的全球授权，以及超过5000项的与白色家电相关的专利。那东芝部分的开场就是一段乐器的独奏，那回顾了东芝100多年来的种种首台的产品，还是能够感受到日本企业对于工匠精神的追求。那这一段请的是东芝的中国南海工厂的品质专家小林正信先生。那给我感觉印象就是很深的，就是核心部件15年以上的可靠性，体感能30万次，远超于国标10万次的标准。那宣传片里的工厂片段也是我非常喜欢的环节。台企的工厂去了很多，其实也想有机会去感受一下日企的工厂。就比如说像这个冰箱的这个声学实验室，其实我有了解过，造价要几百万的。包括宣传片结束这段逆光中抚摸产品的片段，那虽然非常短，但是给我能感觉到小林先生对产品的一种追求。这宣传片就不和我之前吐槽的 NV 网吧宣传片比了，档次差太多了。那接下来是美的旗下的一个高端子品牌 Como， 这段直接请到了胡润百富董事长兼首席调研员胡润先生。全新亮相的 Como 皇家骑士和 Como 子母太空舱洗衣机也是解锁了现代的生活密码，反正就是贵，卖给有钱人用的。设计师也是请的韩国人。那接着是小天鹅，这也是一个老牌企业，但现在也是美的的子品牌了。小天鹅的代言人是万茜，开场也是一段舞蹈开场。我记得很小的时候，家里的洗衣机其实就是小天鹅的。然后每一次用大拇指摁开那个按钮的时候，然后小天鹅的 logo 就会这样飞出来。那这个时候呢，一堆摄影老师就全围到台前去拍了。我们用的是 ISO 的稳定器，就默默地升起杆子，调一下焦段。那看着在前面挤压挤压的，我们在后面非常稳的拍，就感觉买稳定器的几千块花得很值。那最后就是各位嘉宾和领导上台合影。那 C 位给的是 Como 冰箱和洗衣机，看这个冰箱都比人要高了。说完这个发布会，那在1楼的话，它有一个场景能实践体验一下刚才发布会提到的5个品牌的冰箱和洗衣机，那我们赶紧过去看一看吧。那首先呢，我们来到了这个最高端这个 Como 这个品牌请我们这个工作人员给我们介绍一下这台看起来非常炫酷的、很有科技感的洗衣机吧。我们拥有这个全球上桶容积最大的分区洗衣机的这样的一个设计，对我们上桶可以做到一个5公斤的一个5公斤的一个容量，我们5公斤加10公斤可以满足大部分家庭的一个洗涤的一个需要。我们这款洗衣机呢，采用了一个上下独立系统的一个设计，同时可以实现同洗同脱、同洗同烘的这样的一个功能。就是
相当于两个可以作为2个独立的洗衣机使用。对，可以作为独立的2个洗衣机去进行使用的。那我就方便问一下，那这个洗衣机它的售价是多少呢？目前的售价是在20999元。20999，可以接受，可以接受，非常方便也不贵，也不贵，一张3090嘛，3090张卡带多大？这2万块钱买回去不亏，对吧？不一样。冰箱的面板叫锆石蓝，跟那个洗衣机是一样的，洗衣机是一个系列的，对。哇，这么高级的吗？自动的开关门，全自动开关，哇，太高级了。对。然后这个是可以调节的格价，目前的话是售价是34999。34999啊。是因为今天的网络的问题。我们平常的话只需要你用语音去交互就行了。小美，请帮我开下门，这样子的。网不好，没事，网不好啊！理解万岁，谢谢。现在我们来到了美的的展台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美的的这些冰箱跟洗衣机有什么的特色。我们要请到美的这位非常漂亮小姐姐给我们介绍。大家好，我们今天给大家介绍我们的是我们初见的我们的洗衣机和我们的干衣机。那上面这一款呢是独立的热泵式干衣机，也是我们初见。对，然后这款产品它的性价比非常的高，因为它的价位不贵。大家知道现在的热泵干衣机在市场的行情价大概在1万块钱左右。1万块钱，那这款呢？我们这个呢大概在6、7千的样子。哇，非常便宜，非常。就整个就从这个整一套6、7千。不，这一款。然后上面这一个对，一个独立的干衣机，我们的这个干衣机的容量都做到了10公斤。那为什么10公斤非常重要呢？因为大家要知道，我们一般人家里买的洗衣机都是10公斤，对吧？你假设你洗了10公斤的衣服，你肯定要配一个10公斤的干衣机吧，对不对？但是现在行业内都是7公斤啊、8公斤啊、9公斤的干衣机。那底下的就是配到了洗衣机，对，出现的这款洗衣机也是卖的非常好的，它的外观非常的年轻化、时尚化。那并且呢，我们这款产品还有我们的一个新风去味功能。这个套装呢是解决了你的洗衣机到衣柜之间的距离。那刚才我们看完了这个美的的洗衣机和烘衣机，那我们来看看这个美的的冰箱的产品啊。里面刚刚说了，美的智能冰箱的话，净味系列的话呢，那顾名思义就是我们的一个 PST 加超磁电离净味技术，榴莲呀、大蒜呀、这种洋葱啊这种异味放进去19分钟，马上就没有异味了。为什么冰箱里要放大蒜？我不做饭，我不懂。不是，就是因为冰箱里的话，你会放大蒜类的食物。对，这种不做饭的人什么也不知道。那你这个像一些吃的东西总要往里面放，对，或者是你女朋友啊，就放面膜啊，放口红。原来这叫放冰箱啊，孤陋寡闻。现在买冰箱的话，不是只放吃的，会放吃的、穿的、用的，所有东西都会往里面放。这些密封仓就是放那些化妆品什么的。对，像家里面一般就是女朋友呀，或者是以后有小孩子啊这种用的一些化妆品啊，或者这种鱼肝油啊、钙片呀，什么都可以这样独立的去放，是不是感觉特别的这个人性化？感觉我生活太糙了，是吧？太糙了。等到你结婚的时候，立马要选我们的智能冰箱。那我们刚才在美的的展台，现在又来到了小天鹅的展台。那因为小天鹅现在也算是美的旗下的一个子品牌，但是非常巧我们又遇到这位刚才的小姐姐啊。这款产品呢是大家可以看到，它是非常的带有我们这种科技化的这种感觉，它可以免熨烫的，你衣服拿出来之后，然后它都已经是直接在里边就已经熨烫好了，然后出来就是非常平整的。对，不可思议，我们无法想象它这件衣服呢，无法想象，孤陋寡闻了，跟不上科技的发展了。那我问一个有点那啥的问题啊，因为刚才美的那边也是你介绍的嘛，对。那这个洗衣机的容量是多少啊？也是10公斤。也是10。对。那是有点尴尬。没什么，理解，对吧？都是一家的，理解。那像这一套的洗衣机跟烘干机要大概多少费用呢？这个大概在1万2，就一套加起来1万2。1万2。也可以接受的。像我就是觉得还要搬上来，哎呀，这步太懒了。搬上来这个，你是说直接就是要从这边换到这边是吧？那这个你帮不了你了。好的，谢谢。那最后呢，我们来到这个东芝的展台啊，又是一位非常漂亮的小姐姐来给我们介绍。这款的话是我们今年2月份准备上市的一个大实质冰箱，大家可以看到它外观是比较流行采用这种弧面的面板，整体就是墨金灰的外观。说一下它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这款冰箱的话，它搭载了一个就是3档电温。可以看一下，可以微动，
可以0度，可以冷饮3档，就是进行一个自动调温。这里说2个细节啊，是吧？一个是你可以看到东芝作为一个日本企业嘛，你看它现在里面放的东西全部都是日文的装置非常那个。另外你可以看到小姐姐对吧，也是这么多场里面唯一一个戴着手套的啊，就体现了日本企业的这种注重细节的啊，顾客的体验对吧？哎，非常这2个细节对我感触非常的深，谢谢。我们美的的话是主打一个致敬科技，致敬科技，洗净衣服，然后便捷化洗净衣服，然后它的外观呢也更加的现代，也更加的年轻化。那小天鹅呢，它是主打了一个这种黑科技啊等等，它是往这种科技的这种洗衣科技的这种方向发展，然后它有很多产品是非常适合中国家庭来使用的，针对中国家庭。对。那我们的 Como 呢，它主打 AI 科技，我希望我的衣服那非常的得到了更专业化的洗护。那 Como 它的 AI 科技，智能识别衣物，智能来洗涤，它是讲究这种科技化的。然后我们的东芝呢是原汁原味，它是全球它所有的这种我们的这种生产啊、制造啊、设计啊，它还都是在日本进行的。不是，它都是在中国，但是它是同样的东芝自己工厂的这种产线上生产的。懂了，谢谢。那就我们用电脑里面的术语嘛，那像美的的，那就像什么，就像比如说这家那种D3V 超耐久主板啊，主打便宜，功能好。那像这种性价比，像小天鹅呢，就是什么？ Gaming OC， 哎，对吧？稍微轻奢一点，对吧？也不是很贵，4年延保。那像我们的那个 Common 那种就像什么超级雕啊 ，Auros 系列最贵的啊，最有信仰的品牌。那么那像东芝呢，就有点像那种自家的 Version 系列，就是那种比较偏设计师啊，比较有逼格，但又不旗舰的那种感觉啊。我这样理解啊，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理解？那非常谢谢这位美的的小姐姐的给我们的介绍，那非常感谢。那谈一谈这次我来受美的的邀请来参加这次美的系的冰洗的这个发布会的感受吧。首先，在这个杭州这个运河边，古代的京杭大运河旁边，就感受一场这样科技的一场发布会啊，还是令人非常的惊喜。因为我之前对家电类的产品确实不甚了解啊，看完这么多非常炫酷的冰箱洗衣机以后嘛，可能我感觉到我之前的生活过得实在是太糙了。 可能对于像我这样的来说，冰箱的话，可能距离我比较遥远，我真的可能用不着需要一个这么大的冰箱去储存这么多东西。但是我觉得像那种烘洗体的洗衣机来说，对我是非常的有必要，因为像我这样的对吧，天天这样工作狂对吧，回家就倒头就睡，然后就把衣服丢进洗衣机里面，然后几天以后没有衣服穿的时候才想起来，我操，衣服还在洗衣机里面还没有晾干呢。如果说我能去购买一个像他们那种烘洗一体的机子，还带那种什么紫外线功能的话，也是非常的有意思的。那也通过这一次的活动呢，相当于拓宽一些视野做一做非数码产品类的节目，也觉得非常有意思。那如果大家喜欢这样节目的话，我们也以后会去做更多关于这样的节目啊。下一期的话，可能就是特斯拉 Model X 哦。那这期节目就到这里，有观众别忘了点一个小铃铛和点个赞，因为我们是全职的 YouTuber， 这对我们非常重要。如果想了解更多这样资讯的话，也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潮玩课。谢谢大家 OK， 如果想购买电脑的话，也可以来我们的淘宝店铺潮玩读书吧。这里是潮玩课，我是建哥，我们下次再见，拜拜。